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了解一下兽人为什么打呼噜。我们首先了解一下打呼噜的原理是什么。打呼噜实际上就是上气道狭窄，就是我们过去也说过，这个是鼻腔，这个是咽腔。实际上兽人的话打呼噜，它最大的可能来自于鼻腔。有些人在小时候有腺样体肥大的问题，他会张口，腺样体肥大他会气流进的比较少，他会不自然的张口。张口的话就会导致打呼噜在儿童时候，随着年龄增长，如果他人还是比较瘦打呼噜，还有一种情况就是说先天性这个位置狭窄，咽腔狭窄。这个位置狭窄呢，其实非常容易了解，去医院耳鼻喉科做一个咽部的 CT 或者核磁共振，一下就可以看出来这个问题。兽人打呼噜同样也会发生呼吸暂停，同样对身体健康是有危害的，这个要引起重视。尤其是儿童打呼噜，儿童张口呼吸，因为他正在发育面颌结构，如果总是张口呼吸的话，会导致他的下巴收缩，也叫小下颌收缩就下颌收缩回来。这样的话，他长大以后就更容易打呼噜。长大以后，一旦他2岁的时候，就会发生打呼噜，甚至呼吸暂停。如果又有鼻功能的障碍，又有先天性的咽腔狭窄的问题，再结合肥胖，那么这个问题就会比较严重，就会导致比较严重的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。同时呢，也有很多症状会冒出来，比如说像影响睡眠质量还有像这个白天嗜睡甚至到了40岁以后还有高血压的问题。总的来说是一个全身性的问题。睡眠呼吸暂停最要命的，实际上就是对我们人的整体全身性的器官都会有影响。这个是睡眠呼吸暂停最要命的地方，它不是一下子要你命，它是慢慢的伤害我们的健康，危害我们的健康。好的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个地方，谢谢。